压下去的时候，你就发现这张牌就把这张牌盖住了，然后同时两张牌同时往回拉，啊，这张牌整齐了之后，再把这张牌推上去，然后打开，那么它就变成了第一张，啊，所以说我们的效果就是推出去，然后拉回来，用杠杆原理撬一下，然后放上来，推回来，然后放上来，变了。所以说如果你快一点的话，就像这样，小王变成了大王。